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琳达。身为一个耳机数量可能比口红还要更多的人来说，我真的评测过蛮多耳机的。之前都有拍片跟大家讲过我对这些耳机的优缺点，然后还有使用感想等等。其中呢，接触了一个台湾品牌 Xron， 之前评测过他们的 Voca， 还有 Voca Max， 就是耳罩式耳机，用起来都觉得还蛮不错，而且他们有一种给好给满的感觉，好像说哦，他们发明出一个技术，我们要想办法让它在所有的我们家耳机里面都可以用到，所以你可以用一个还蛮便宜的价钱享受到就是 Xron 他们家的所有功能。这一次呢，他们新出的 Aero Pro 手上的这两副有黑白两色，它也是让我蛮期待，因为它的价钱甚至比 Voca 来的更低，而且表定上它的功能还真的蛮齐全的。那我们就一起来看看说，如果你有一笔预算，想要买一副全方位的耳机，它能不能够胜任吧。Aero Pro 呢，一共有黑色跟白色两款可以做选择。它的机身呢是长挺筒状，上面有金属三角形的设计。我自己是比较喜欢白色的多一点点。走在路上呢，就是戴起来其实辨识度还蛮高的。那另外呢，它的耳塞一共有附两组，舒适耳塞跟低音耳塞。低音耳塞是戴起来沉浸感更强，但是我自己是喜欢舒适耳塞更多一点点，戴起来真的是非常舒服。因为我自己耳朵是比较敏感的用户，所以我不希望长时间戴耳机久了之后，你耳朵好像被堵住的感觉。但是你戴上舒适耳塞之后完全不会，我连续听3-4个小时没有问题，而且它支援 IP55 防水，我自己有带着跑步过。不过我虽然不是跑得很快啊，基本上它是不会掉出来，所以你一般带着去跑步、运动之类都是没有问题的。在操作上呢，它是可以直接用触控去做调整的，同时你也可以自己设定成你习惯的设定，比如说你按一下，然后你想要换取或者是调整音量，按2下是什么设定，按3下长按是什么样的设定，通通是可以自己做调整的。这也是我蛮喜欢 Xron 的地方，基本上很多功能都给你，然后让你自己去调整成你喜欢的操作方式。再来呢，它支援离耳侦测，也支援就是单双耳的切换使用，戴上来这样子变成两耳。如果你想要单耳的话，你就这样一边收进去，它就变成单耳。另外，它也支援1对2的装置连线，基本上你想要有的方便功能它都是有的。Xron 他们家的耳机的大重点 MyTune App， 因为里面真的是有非常多功能可以去做使用，而且都还蛮实用的。那这一次 Aero Pro 它实装的一大功能呢，就是它的 Xron Pro 实境音效功能。这个功能真的是非常酷，给大家看一下就是 App 的画面。在实境音效功能里面呢，你可以调整音场的位置，就是它根据你的前后左右，你可以调整，比如说前面音场比较近，后面音场比较远等等，不同的模式你就可以选择不同的音场效果。而且不止前后左右的音场远近，它甚至连音场的偏上或者是偏下都是可以做调整的。那像我自己呢，我调整了一个个人化模式，就是我想要找出更适合我使用的音乐模式。其实我设定的跟它的预设还蛮接近的，就是前面的音场比较近，后面的音场比较远。我觉得这样子音乐听起来是更有立体感、更身临其境的感觉。不过我的唯一差别是我的音场是调整到比较上面的位置，因为它上面就是听到音乐真的是会来自好像眼睛，然后跟你的脑门的那种感觉。我自己是喜欢音乐从这个方向来。那如果你调的是中间，差不多是这边。如果是调下面的话，音乐就是有点在下巴共鸣的那种感觉，非常的酷。推荐大家可以去试用看看，你可以根据你不同的使用习惯，比如说看电影的时候、玩游戏的时候，调整出最适合你使用的模式。往下滑呢，你甚至可以看到它下面有一颗低音炮，就跟我们一般的音响配置感觉很像。打开之后呢，你就可以调整1到10等级的重低音，推荐给很喜欢重低音的用户使用。我自己是不会太常开了，因为我觉得调教多加一点点调味就可以了。低音炮有时候有点太重。再来呢，就是它下面还有个听感设定，不过你要记得实境音效，然后跟听感设定，也就是 EQ 的调整是只能2选1的。如果你要做调整的话，记得把实境的音效给关掉。点进来之后呢，它预设是平的嘛，你也可以选择比如说人声增强啊，然后或者是爵士啊、电子等等的模式。要是都不喜欢的话，你自己做 EQ 上的特制调整也是可以的。下面呢，就是我之前也有介绍过的 Taylor ID 2.0， 它有点像是听力测验。比如说你在高频听起来就是比较弱，可能到一定的程度，你的高音就听不到了。调教出来之后呢，它会针对你比较弱的音色去做强化，让你觉得好像听起来音色会更多，然后更丰富的感觉。我等一下也会讲 Taylor ID 2.0， 还有他们里面的 EQ 以及刚刚说的实境音效部分带给我的感受差异。
接着我来讲一下我对它的各大功能的使用体验。那不得不提的就是他们家的 Low Latency 超频模式，也就是说，如果你想要在玩游戏的时候有更低延迟的声音，可以准确听到脚步声或者是枪声等等，就可以把超频模式开启。这个超频模式还真的蛮有感，因为有一些耳机现在竞争很激烈嘛，他们都会说有个低延迟模式，但是你开了之后，其实跟一般开起来听起来根本没差。但是 X-RON 他们家是让我觉得听起来有感的，我甚至可以用它来打音 game。如果一般其实看影片之类的，你不会觉得延迟有到哪里去，因为需求没有到很高。但是你要很准确的听到声音，通常是什么音 game 啊、打太鼓达人或者是枪声的延迟等等，那些时候我们才需要超频模式嘛。自己玩的音 game 是像 Citus 那种，然后我有一首实测歌叫做 Libera Me， 它打下去的点，因为有一些歌打起来是反拍，你就会听不出来它的节奏在哪。但是 Libera Me 是可以很精准的打到点上的歌，我听起来用耳机就是加超频模式听起来，虽然不会跟手机音乐直接放出来100%的一样，还是会有一点点的延迟，但是基本上你玩音 game 已经是不受影响，我自己是可以很顺畅的打下去，真的觉得非常的惊艳。那如果你觉得这样子还不够，你想要更低的延迟的话呢，它甚至还有一个发射器可以让你做选择。这个发射器很棒的一点就是，首先它是 Type C 的头，是目前最方便使用的。比如说你要接手机啊，或者是要接 Switch， 你都可以直接发射器接上去，你的耳机就可以做使用，同时享有非常低的延迟。那再来呢，如果你使用的装置 Type C 不能用怎么办？没关系，它有另外一个底座，可以用 Type A 的线接出来之后呢，再加上底座就可以做使用。比如说你的 PS5 啊，或者是你的一些电脑装置，你的 Type C 的那个孔位很少，然后你要接 Type A 也是没问题的。而且你拉出来的那个线，你还可以把它放在收讯比较好的地方，它就不会受到收讯比较差的位置，就接收不到讯号等等这样子的问题都可以解除。个人是非常推荐你家买一个发射器，整体的使用体验会更加完整。多一个发射器，多一个可以使用的管道，比如说你的手机就可以直接连蓝牙，然后你的发射器接电脑等等，在使用切转上也会更加的方便。再来呢，现代人使用耳机非常需要的2大功能，一个是主动降噪功能，然后第二个是环境音功能。那 Aero Pro 的主动降噪呢，我觉得听起来是舒适的，不会有那种耳朵被压迫，然后甚至是头晕的状况发生。自己在捷运上使用呢，要是降噪全部开启的状态下，捷运底噪大概会降低40%到50%左右的程度，可以让你听音乐更加的舒服。再来环境音呢，我自己平常走在路上，要是我要听外面的声音的话，我会把它的一般模式开到最强，基本上收进来的声音都还蛮自然的，不会有那种诡异的那种空气的呼呼声特别被放大，你也可以听清楚外面的声音。但是如果我要讲话的时候，不想让我讲话有点超龄呆的话，我会把它的加强开启，开到15到18之间，这样子你就可以更加流畅自然的讲话。整体来说，觉得2个用起来都还蛮 OK 的。还有一个我蛮在意的功能就是1对2的装置连线，我会实测说它到底听起来是不是稳的，会不会有声音突然不见，然后甚至是跑出来的状况。我实测是不太会的。如果你的使用状况是，比如说你同时连线上手机跟电脑，如果你要从手机的声音切转到电脑的话呢，你要先把手机的音乐关闭，接着呢过5秒之后再把电脑的音讯打开，这样子它就可以很流畅的切转过去，用起来还蛮方便的。因为有一些1对2的装置，你可能它会长时间的切转不过来，或者是如果你突然开电脑上的声音，它就会整个爆音，你的音讯会突然跑掉。但是 X-RON 的 Aero Pro 不会有这样子的状况，我觉得整体用起来还蛮流畅的。接着呢是非常重要的音色呈现部分。Aero Pro 呢，它搭载9nm的高分子镀钛单体，支援的规格包括 SBC、AAC 还有 LC3 音讯规格。那 LC3 应该算是未来一定会取代 SBC 的一种音讯规格。在同样的环境下使用呢 ，LC3 的听感会比 SBC 来的好非常多。而且一个好消息是，不止安卓机未来会时装，就连 iPhone 未来也会搭载支援 LC3 规格的模式。所以呢，你就不用担心，要是你买了 Aero Pro 之后，你换手机之后呢，你就必须要连耳机一起做汰换，因为它现在搭载已经是目前最新的规格了。在听感上呢 ，Aero Pro 它给我的感觉是它有加入一点点的调味，我一听的时候就觉得哦，这个声音还蛮抓耳的，可以很流畅的把音乐听完，基本上预设就蛮好听的，所以我就不太会去打开它的低音炮。不过我自己会加实境音效功能，就我刚刚说的所谓的个人化功能，就是前面音场近，后面音场远，音场再稍微高一点点的这个模式，对我来说是最适合、最百搭的。如果你想要切换其他的，比如说它里
里面的预设的 EQ 自己调整 EQ， 或者是 Taylor ID 2.0都是可以的。我自己使用 Taylor ID 2.0， 我虽然觉得实测结果它的音色听起来是变得更丰富了，但是却好像人声变得没那么温暖，变得稍微比较冷的感觉。所以我自己还是喜欢实境音效多一点。不过这一点呢，你要自己去做尝试，可以调整出最适合你的音色就可以了。通话表现上呢 ，Aero Pro 它搭载的是抗风噪的麦克风，尽管是走在比如说车声很多或者是风很大的路上，它的通话表现依然是蛮不错的。直接实测给大家看看就知道了。Hello， 我现在在大马路的旁边，然后我现在是有车子一直在经过我旁边的状况，然后你们可以听听看，就是我用相机加上麦克风收音，还有我用耳机收音的状况的差异是怎么样。Hello， 我现在在大马路的旁边，然后我现在是有车子一直在经过我旁边的状况，然后你们可以听听看，就是我用相机加上麦克风收音，还有我用耳机收音的状况的差异是怎么样。另外呢，它还搭载 Voice Chamber 技术，所以你在开会的时候，如果你是有敲击键盘的声音，或是按滑鼠等等声音，它都是可以做有效的降噪的哦。最后呢，是它的续航 ，Aero Pro 我用了快2周下来，这样前后加起来续航大概是30个小时左右吧。如果你是用音量大概40到50%的状况下，大概1周1充就可以了。整体来说，要我评价 Aero Pro 的话呢，我觉得它以这个价位来说，真的算是诚意十足的一款耳机，而且你想得到的功能它都有。比如说单双耳切转使用啊，然后1对2装置连线、主动降噪、环境音、然后低延迟模式等等，加上它新的实境音效功能，可以让你更精准的找到适合你的音色。像我自己就是最喜欢实境音效。要是你想要多功能、全方位的耳机，但是你的预算又没有到，那我觉得 X-Round 他们家的 Aero Pro 非常值得你尝试购买看看。那如果你喜欢我的评测的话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才可以接触到更多科技产品相关的资讯哦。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